兄弟们，去趟广西，我老婆这个肚子又大了一大圈了。由于我们这个第一胎啊，我女儿就说我这个缺少了给她父爱，那么我自己也意识到了这个问题的严重性，所以从这一胎还没出生，我们就要尽好这个父亲的责任。我就出去给你钓几条大板鸡回来补一下。听说那孩子啊吃多了那个野生大板鸡那个煮的汤啊，那皮肤很嫩很嫩的。好，我先扶你回家，然后我去钓大板鸡。走。刚刚接了个粉丝电话，离我们家50公里的地方有大板鸡，那我们现在就开车过去看一下，看他有没有骗我。哎，唐老师。哎呀，你好，我是你粉丝啊！我跟你讲，这里很多大货了。走，我现在就带你去，绝对 OK， 没问题。走。没，我还没开始说台词，亲们。听说啊，这个下面啊，就很多这个大板鸡，是不是真的？没有问题，交给我，包你暴富。看来这个是个铁粉啊，是个铁粉。是铁粉。就这里了，上次带那个新手过来没钓过鱼的，他就钓了5、6条，何况你是大师。好，你分析的特别好，我现在去拿装备下来了。高里头来2条大板鸡。哎，什么玩意啊？哦呦，大板鸡不会来了吧？啊，哦呦，这么快啊？啊，哎呀，哎呦喂，过瘾，真口啊，兔名啊，哇，来，别这，没关系，现在没关系。不是阿里，你是怎么找到这个神仙位置的？手机上找的啊，本来要给你找寄物的，但是这里信号太差了。那你用我这台华为 Mate 40 Pro 呀，它不仅内存大，信号还特别强。这太贵了吧？我又不是大网红，买不起。不贵，我这是专门买的二手，才1900，比新机便宜了3000多。我最近还在他家买了天梭利乐克腕表，性价比也挺高的，才1600。真的挺便宜的，靠谱吗？放心吧，我研究过了，转官方验的数码产品都经过，都能检测。你先钓大板鸡，我要等自己看一下。哎，什么情况啊？打不到。哎，什么玩意啊？打不到啊，兄弟们，都是这个玩意闹窝啊！什么玩意啊？这个带刺的，你看没？闹得好凶啊！这个窝闹得好厉害呀！来，都是这种小东西。大哥，你说我们来了一下午了，一条大板鸡没钓到，怎么给你大侄子补身体嘛？啊！你钓了这么多年，那小鱼闹窝你不会拿嫩玉米吗？嫩玉米它钓不到吗？也能钓到大板鸡的吗？他分析的也不是没有道理。一个玉米挂2个钩，大板鸡它刚好可以吃进去。来试一下，高里头。哎，又来！哎呦，哇，这什么玩意啊？不是说钓大板鸡吗？怎么是草鱼啊？这个是个意外，给它放了。什么呀？哇，大鱼大鱼啊！不要，这条肯定要切，这个肯定要切啊！对，我要大板鸡的，钓大板鸡，这么讲，大哥，哇，不是啊，你们挂嫩玉米钓大板鸡，怎么来一条鲫鱼啊？这个很刺激的，要不改不要钓鲫鱼了，换个搞大鱼。不行啊，我老婆补身体必须钓鲫鱼，其他鱼我不感兴趣吧？拿鲫鱼散泡器抽它搂它，肯定能中，是不是啊？相信我。好，姐妹，我们用这个鲫鱼散泡试一下。好，高里头，好。哎呀，什么东西？嘿，来货了，来！不要！我操，大哥，我操，这个好大！
这是爆肝了，又是来大货。啊！我操，什么玩意儿？啊！师们，第2节爆了。我只是想表达一下我对孩子的父爱。这一条大板鸡没搞到，跑了条鸡腹还爆肝了。你别笑了，你个白鸟脸。那里有个新开的菜市场，那里很多野生大板鸡，我们去买一点。你不要搞这些东西，我这么大酒吧，人家崩塌，我买鱼啊。来，这是我钓的野生大板鸡，试一下，好不好喝？哇，看起来不错，好喝。好喝吧？野生的就是鲜。有个钓技高超的老爸是吧？以后不缺鱼了。好，这无尽的父爱，我相信他一定能感受得到的。啊，这2天我们再看看能搞点什么给他补一补，生出来生个10斤的大胖娃子也不错。好，今天先这样。